我最近啊，也不知道是得了什么大病，之前总是买花花绿绿的衣服，现在只买黑白灰。今天我们就从我们衣柜里最基础的黑白灰开始，我跟大家讲基础色怎么穿才好看。我就先从一身黑色开始，因为黑色的单品是我们衣柜里有的最多的。一身黑的时候，我都会选择黑白撞色印花类的单品去做细节的点亮。就比如说我身上的这一件，它是一个黑白线条感的一个印花。如果我现在穿一身黑，没有这些细节的点缀的话，我离远看我就是一个黑方块。但其实你只是简单的在里面加一个这样子的衬衫，袖口和领口这样子解开一点点，这样就很像脖颈的这个地方加了一个丝巾做点缀，把腰线往外放，制造出一个腰身感。为啥要选择印花？因为在转季的时候，印花类的单品它会更明显、更突出出来。如果你用素色的话，它有一样的效果，但它起不到这么强的点缀效果。然后呢，为啥是黑白色？因为最好搭衣。第二个方法其实就是用大地色系去做过渡，还是一样用我身上的这一套。如果你在基础色的外面，你要增加一点细节，就是黑白、黑白，从层次上有过渡了，然后在细节上，我不可能再背一个黑色的包。不是说黑白、黑白、黑不好看，只是就看起来有一点点暗。所以这个时候，卡其色系的单品就可以很好的做。体量整个搭配感没那么厚重。同理，如果你们是穿上身是白色，然后下半身是黑色的话，也是可以用这种卡其色系的包去做过渡。我相信对比可以让大家看得更明显。第三个就是学会用金属配色，特别是在你穿一身黑或一身白的时候，金属这种没有色相的单品就很适合你们做细节提亮。金色就更衬黑色，因为看起来它就更明显。穿一身黑，所有的配饰都没有的时候，就是一个黑色的色块。我要让它存在感更明显，就是这个腰链成为我身上全身上下最大的提亮之笔。比较低调或内敛的女生，你们就可以直接用这种金属的扣扣，就是这种存在感比较强的也可以。把所有的金色都系在你的腰上的时候，其实它在黑色的底色里面，它就衬得更明显。如果你选择的是金色，你就用金色，全身上下都是金色。如果你选的是银色，你就用银色。大家在买衣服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点误区，就觉得说我要好看的款式，但是我跟你们说，但真的在衣柜里留存很久的反而是那些很基础的款式。但是我们可以用不同的穿搭方式去让你的搭配看起来更经久不衰吧。哪怕你日常都是只是穿这种基础色啥的，你只要把这些细节注意到了，你就能穿得很好看。基础色就是最好看的颜色。